天呢是很日常的一个死变态环节。是的，我们直播间有一个死变态环节，不要问我为什么，我也不知道，反正就是有了很多年了。然后我想把这一刻记录下来，记录在视频里面，所以今天拜托了大家过来一起配合我们。对，我找了很多群演。那我们直接开始啦。谢谢大家那么长时间以来的陪伴。对，我大变态和我的小变态们，现在来点个名。女装变态可爱少年死变态无奈新人死变态小木木死变态多次拒绝江云生死变态专业开锁王师傅死变态小马同学死变态情商无人知死变态橘子 PJZ 死变态落寞无云死变态小龙人死变态小杨同学死变态马瓜腿死变态买女孩的火柴死变态鼓掌的霸王龙死变态无极死变态中午十二点死变态安东迪克斯死变态卢卡十七死变态兔兔大丫头死变态哇给哇给亲死变态人生海海死变态不列颠舰长死变态初音噩梦死变态咸鱼钓鱼死变态生活若无止山死变态还很是我呀死变态用泡芙的晨晨死变态之前人卡西莫托死变态爱因斯与狗死变态面无表情哈哈机器死变态江河伏笔死变态哇哦死变态举庙队长死变态柚子半三死变态 XS 上死变态不想投币三连军死变态小罗死变态石墨人死变态电压十二伏死变态达尼尔尼死变态无敌烧烤死变态又有阳光死变态深夜伤心男孩死变态文武不行死变态把这个关一下谢谢礼拜要做龙中队死变态没必死死变态蚕豆今天也很肥死变态榴莲沐浴露死变态既然有点困死变态头号不良分子死变态我是小面包死变态最好的向导死变态与主播微笑死变态咖啡色静候死变态下个路口见死变态黄黄色花火死变态就喜欢你了怎么地板死变态深夜伤心男孩死变态音乐季死变态莫白死变态艾利奥死变态臭屁屁屁屁屁死变态那我就先睡了死变态Killing 死变态乌鲁鲁死变态阿恩死变态西色的泪死变态、不会早起的鸟死变态阿里说他不喜欢啥死变态元气满满死变态石小西死变态巨苗队长死变态吃得饱的小黄瓜死变态骂过的不要重复了不会早起的鸟死变态温州死变态不够就够死变态李李莫死变态林月如死变态粉嫩过叉子死变态罗京夏是死变态我是一只狼死变态我们的弹幕机好像被刷卡住了请你们相信我真的我每场直播都有这个环节然后我今天是第一次录然后我今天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况不过没有关系作为一个老主播这小事儿继续蹦蹦一二五死变态双线死变态威猛山死变态尼库尼啊昆库尼尔死变态丢贝克勒死变态郑志英死变态苏苏杨妹妹死变态的张老三死变态阿里维克斯死变态银河化石人死变态 Escape 死变态罗金夏什么死变态宇豪死变态樊龙不吃番茄死变态 White 呱呱死变态莉莉丝死变态九八年可乐死变态蛋炒饭吃呱呱死变态
树上养猫，斯变态艺术，平平
维持着433的运营。